徐先生为什么会想到从马来西亚下来参加这个比赛？我从我师傅那边得到了的消息，我师傅叫我上来这里的。哦，谁是你师傅？这个。你是李天秀。哎，他教你什么？他有传什么秘诀给你吗？他有传啊，奥手的秘诀。那他跟你做什么？要怎样奥手？奥手啊，他训练多一点那个手腕给他有力，还有跑多一点步这样子。那你觉得你看了这些今天的选手啊，你觉得你自己的机会怎么样？机会一定有了，这次选手很容易啊。你在马来西亚经验大概多少？参加过几次比赛？我参加过五六次啊比赛。那成绩怎么样？成绩啊，有一次拿过第一名，一次拿第二名，还有一次拿第三名这样子。哦，那不错啊。那你对那个大决赛会不会有信心？关决赛啊，一点点信心啊，一点。那刚才哦，你看到那个中国的选手哦，他样子很像是很想对你的师傅了哦。你会说谁赢？我是说我师傅赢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每次在马来西亚都拿冠军了吗？从来没有。他拿了很多次冠军了，我看每天看他就拿冠军了，也是拿冠军了。反正从来没有出过，所以你想在14号，他也是不会输的。他14号一定会赢的啦，一定会赢。